高雄市议员选举公办政见发表会十五号进行，第七选区也就是三民区的市议员候选人政见发表。这次三民区共有十二人参选，将角逐八个席次，包括现任议员对上政坛新秀，十二位候选人全部到场参与，每一位都有备而来，希望端出牛肉，争取选民的支持。市议员公办政见发表会十五号进入到第二天，上午进行三民区选区部分。这次三民区共有十二个人登记参选，角逐八个议员席次，其中不乏政坛新秀及卷土重来的沙场老将。三民区八十六里走透透，所以让我更了解说，那我未来的政策，我更应该去往哪一边去走向。三民区因为是早期新秀饱和的一个区域，所以伊这人口甲徛家其实拢已经足密的，你要有新的发展，除了都市更新，就是寄望伫这道的铁路地下化。周边的好用，带动整个三民区的发展。我认为捷运黄线要尽快的动工，所以咱未来呢担任的议员，这部分是咱要监督啊，要要求的重点。新的火车站建构好之后，周边的骑楼环境能够改善，让人行道回归给这些需要的市民使用，这样我们才有办法去提升市民愿意来搭乘大众运输的这个意愿。地下化了后啊，三民大变化哈，我希望啊。咱这全长有15.37公里吼，7000公顷的土地啊，还好好利用，唔当只想要做利人，要做实际的事情，让那边要发展一定要有停车的位置，哦，停车比例人还重要。由于三民区是高雄第二大区，人口数突破300,000人，除了新秀试图崭露头角，这次选举也有7名现任议员争取连任。尽管基层实力各有一片天，但还是把握住15分钟电视政见发表会的机会，端出牛肉争取支持。轻轨二阶进入大顺路段，其实造成了大顺路未来可能非常严重的影响，所以我提出在没有任何的配套措施之前，应该要完全停建。高雄的问题最重要就是那个经济发展的问题，因为太多北漂了，所以我们希望高雄推自由经济示范区，让更多的市民朋友能够在高雄安居乐业。我想这是三民区非常重要的一个事情。铁路地下化，它还有是当大十多公里的绿色廊带要来试做，留给高雄市民朋友有一个10公顷、十几公里的绿色廊带。在我们的市中心，我想它不只是一个运动休憩的一个地方，更是一个整个城市绿色景观的一个建制。整个高雄观光发展的产业都非常的重要，但是过去市政府所提出来的一区一特色，如果真的把一区一特色做好的话，其实高雄市的观光发展是指日可待的。新的车站真的是国际化的指标，那怎么去结合旁边的商圈，然后再招商引资，让集团可以来这边投资，然后结合这边的原有的商圈，让商圈繁荣再造。三民区就在整个高雄市的中心，那高雄三民区其实这几年的建设已经逐步的完成了。我们也希望公托公有可以从公托收托量呢，可以从38%提升到50%。我觉得让最少有两个人可以有一个人可以念公托，我觉得这是最少最少的要求哈。资深老将寻求连任，精准掌握市政话题。不过政坛新人形象清新，也呈现旺盛的企图心，试图在激烈选战当中脱颖而出。谁能赢得选民认同？11月24号就能够见分晓。港都新闻林庭阳、王思武采访报道。